嘿嘿，哦，简直是天堂，那儿的人一定很幸福。嗯，那还用说，城市里的老鼠都吃香的，喝辣的。不过我听说城里管得比较严，老鼠很受排挤的。那叫种族歧视。嘿，我要打破这不公平的世界。我炸我炸我炸炸炸。嗯，哎呀，我跳我跳。哎呀，城里一定有很多好吃的好玩的，要是能生活在城市里该有多好啊。看哪，老三想去城里找幸福呢。兄弟，城里可不好混呐，还是咱们乡下自在呀。哎呀，不说了，睡有谁比我苦啊？有谁比我惨呐？有谁比我苦啊？有谁比我惨呐？有蛇！吓死我了，这个鬼地方真是没法待了。哎呀呀呀，老三，这是怎么了？遇到什么麻烦了啊？我说老三呐，你这是遇上猫了吧？瞧把你吓得这个样子，魂儿都没了啊。我受够了，这个鬼地方真是受够了，每天都是黑暗、恐慌、饥饿。离开这儿，我现在就走城里去，那儿才是我真正的家。
在这儿生活了这么长时间，你怎么舍得就这样走啊？你不想和我们一起生活了？你是啊，老三，大哥说的对呀，你一个人出去，让我们怎么放心呢？别走了，兄弟，以后大哥不会让你受委屈的，一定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大哥、二哥，你们不用再说了，我已经决定了。兄弟，你顺着铁路走，不要迷路了。老三，小心点儿，你要小心啊。知道啦。老三走路进城去，来了，城里面的鼠妹妹，等着。城里马路宽又宽，大米白面吃不完。好的。啊！我要进城了。